肉末烧豆腐怎么烧才好吃？下面爸爸做了30年肉末烧豆腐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豆腐选用的是水豆腐，首先把豆腐切成长条，然后切成四方块，豆腐块切得小一些，不要太大。切好的豆腐放入盘中备用。5毛钱的新鲜五花肉，把五花肉顶刀切成薄片，然后剁成肉末。肉末适量的剁得粗一些，不要太细。剁好的肉末放入盘中备用。生姜一小块用刀拍碎，把拍碎的生姜剁成姜末。小香葱顶刀切成葱花，葱白的部位和葱绿分开放，把葱白和姜末放在一起，葱绿的部位也顶刀切成绿葱花，把绿葱花单放在盘子的一边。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下入切好的水豆腐，下入精盐2勺，盐既能增加豆腐的底味，又能增加豆腐的韧性。锅中的水完全开锅以后，豆腐煮至1分钟捞出，重新起锅，锅中加入少许的菜籽油，下入五花肉末，煸出猪油煸香。在煸炒五花肉末时，锅要热，油温要高一些，下入小葱白和姜末炒香，下入红油豆瓣酱1勺，把豆瓣酱炒出红油炒香，豆瓣酱完全炒出香味以后，能增加整个菜肴的香味。烹入少许的料酒去腥增香，烹入少许的生抽酱油激发出酱油的香味，下入清水拌完，下入飞过水的豆腐，下入少许的老抽增加红亮的颜色，下入精盐增加底味，下入鸡精增加鲜味，下入胡椒粉增加香味，下入少许的白糖提鲜，下入少许的蚝油增鲜，蚝油可以适量的多放一些。锅中的汤汁开锅以后，把豆腐烧至3分钟，最后一步三勾芡。第一次勾芡能让豆腐更好的入味，第二次勾芡能让豆腐更加的滑嫩，第三次勾芡能让豆腐更好的包汁，这样做出来的豆腐既不出汤也不出水，非常的入味又好吃。接下来出锅装盘，撒上切好的绿葱花，点缀颜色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